我们看第8条后段的信赖保护原则。一样，我们从宪法谈下来，我们就跟大家解释过了，我们为什么要保障信赖保护原则？其中它是来自于法治国原则的其中一个核心要素，叫做法安定性原则的作用，所以产生出信赖保护原则。那当然，在释字525号解释呢，除了法安定性原则，它还谈到了信赖保护原则呢，某程度也是来自于诚实信用原则的作用，当然还包括了人民权利保护的要求。那这几个呢，共同构筑信赖保护原则的法理基础。看过有印象就好了，大概不会有个题目叫你叙述信赖保护原则的法理基础，应该不会有那么无聊的题目了。那重点还是信赖保护原则的内容跟怎么样的操作。我们信赖保护原则呢，其实整个发展呢，说来呢，可以大致区分成3个阶段哦。就是第一个阶段呢，是在发展什么情况会构成信赖保护。就是去发展信赖保护原则的要件，所以就是你们学习的信赖保护原则的3要件嘛。要构成信赖保护，你要具有信赖的基础，你要因为有这个信赖基础做出了信赖表现的行为，然后你的信赖呢要值得受到保护。那这3个要件都构成了以后呢，你就可以主张信赖利益的保护，或者主张信赖保护原则的适用。这是第一个阶段，你非常的熟悉。然后第2个阶段呢，是开始在思考一个问题。那个信赖的基础可不可以是个抽象的国家行为，或者可不可以是个国家的一个抽象的行为？那会有这个疑问的原因是因为呢，早年在发展信赖保护原则的时候呢，针对的都是具体的行政行为，所以最典型的就像行政处分，比如说把行政处分给废止或撤销后，那人民因为信赖这个行政处分产生的信赖利益，可不可以获得损失补偿？那早年就会，这个是信赖保护原则发展的最开始了。可是后来慢慢发现说，我好像也有可能去信赖一个抽象的国家行为，而有受到信赖保护的需求，好像也有这种情形，所以就开始在思考说，那信赖的基础可不可以是抽象的国家行为？那这是待会在释字525号解释所处理的一个问题。那525号解释呢，就在谈论行政命令呢，可不可以构成信赖的基础？你们现在大概不觉得这是问题了，因为早在525号解释就把它处理掉了，可不可以？当然是可以哦。所有的国家行为都有可能可以构成信赖的基础，所以这个绝对不会有问题。那所以像这种行政命令可不可以构成信赖基础呢？你好比说在释字717号解释处理的那个公务人员的18%优惠存款的这个问题呢，其实就是这种类型哦。那我们虽然肯认呢，抽象的行政行为呢，也有可能构成信赖的基础。不过，在整个信赖保护原则3个要件的检验上呢，有一些需要修正的部分，其中最主要要修正的部分就是信赖表现了。你其实比较难去主张说，你因为信赖这一个抽象，比如我们讲行政命令好了，你因为信赖这个行政命令，所以你有什么样具体的信赖表现行为？其实你比较难主张。好比如说，就刚刚讲的那个领那个18%的优惠存款，那你说我就是领了，我也没有什么具体的表现行为啊，可以听得懂我的意思吗？所以在本来信赖保护3个要件里面的其中一个要件具体的信赖表现行为，让人家认为说，如果你认为抽象的行政行为也可以构成信赖基础的时候呢，你如果肯认它可以，但是你后来却在具体的信赖表现行为的时候把它打掉，你等同于不承认它可以构成信赖保护嘛？所以我们就认为说，在信赖表现行为上呢，也必须要修正。那修正是说呢，我们允许你可以消极的信赖这个抽象的行政命令就可以了，你不需要真的产生一个具体的信赖表现的行为，或者一个积极的具体的信赖表现行为，不用到这样子的程度。因为如果你真的一定都要求一个具体的积极的信赖表现行为的话呢，那几乎所有抽象的行政行为呢都没有办法构成信赖保护原则的一个适用。所以525号解释呢，做出来以后呢，文字上其实没有讲的那么清楚，因为文字上呢，它还是在谈一个具体的
信贷表现的一个行为。不过学术上呢，就跟你讲说，你必须要做这样子的一个修正呢，在整个信贷表现行为、信贷表现的这个要件上呢，才可以比较容易符合，然后进而可以主张信贷保护。这是第二个阶段，这都属于不困难的，是属于你熟悉的。那现在进入第三个阶段呢，就是比较麻烦的。一旦构成了3个要件以后呢，然后你可以主张信贷保护，那就是又问说要如何保护的问题。那这个如何保护呢？是现阶段呢在操作信贷保护原则上呢比较困难的一个部分。我们先停住，我们等一下来讲。我们先测验一下呢，你对信贷保护责任的3个要件呢，是不是已经真的非常的熟悉了？我们91年呢，国考曾经考过一个问题，他是说呢，摩甲这个建商，他要去申请一个建筑许可执照，然后申请后呢，主管机关也核发了，所以他就开始盖那栋建筑物了。但事后呢，乙机关发现呢，他核发那个建造呢，应该是违法的。原因是因为呢，那个建筑许可就是那个建筑物的建筑地点呢，是在军事禁建管制区，也就是说那个地点照道理讲你不可以盖建筑物的。所以乙机关呢在核发这个建造的时候呢，一时不查呢，然后发给了甲建商呢建筑许可执照。那我刚才说过，他也开始盖了，可是因为发现以后呢，就事后发现它是个军事禁建区，他认为呢，这个对于整个军事安全呢会产生重大的危害，所以他想要去废弃甲建商的这个建筑许可执照。然后案例事实大概长这个样子，然后题目就问你说呢，那这个时候呢有没有主张，可不可以主张信赖保护原则？可不可以？我们可以借由这个简单的案例呢来操作一下。所以它的信赖基础是什么？核发建造的许可处分嘛。那这时候面临第一个你会产生困扰的一个问题哦，就是它是个违法的行政处分，因为那个地方是个军事禁建区，照道理讲你不可以核发建筑许可执照嘛。那这个违法的行政处分可不可以构成信赖的基础？那这问题我说过，你现在其实应该不成问题了，因为现在行政程序法已经明文规定了嘛。你看到行政程序法明文规定，你就会知道违法的行政处分被撤销后，我们条文是明文规定如果它具有信赖利益，你要给予损失补偿嘛，所以你就会知道违法的行政处分也可以构成信赖的基础。那如果没有行政程序法这个规定呢？如果是你自己想呢，你觉得违法的行政处分可以构成信赖基础，合不合理？合不合理？当然合理啊，原因是什么？原因是你就拿刚刚那个案例那个题目来看就好了。甲建商拿到建筑许可执照的时候，他会知道这个建筑许可执照是违法的吗？他会知道吗？他不知道啊，他不知道，所以他这个信赖要不要保护？当然要保护啊。你说他有可能知道啊，他如果要盖的时候，他就应该去调查啊，他调查就会知道这个地区是军事禁建区，你不应该盖房子的啊。他如果真的知道的话呢？他如果真的知道，他可不可以主张信赖保护？他如果真的知道的话呢，他不可以主张信赖保护，但不是因为信赖基础出问题，那是因为哪个地方出问题？它是因为信赖不值得保护这个要件出问题。这样了解我的意思吗？所以信赖的基础是违法的行政处分呢，仍然可以构成信赖的基础。他有没有信赖表现行为？按照题目的设计有吗？他就去盖了嘛。那有没有信赖不值得保护情形？题目没有给你这个要件的设计，那你就会认为他没有信赖不值得保护的状况，从而他就可以主张信赖保护。这样了解吗？所以这个信赖保护3个要件的操作呢，大概就是这类型的题目。我们后来也有考过一个问题，比较新的时事，但其实思考是类似的，就是元大一品院的那个案子，那个建案，有印象吗？它也是类似的情形哦，但类似的情形，但有一些关键地方不太一样，就是元大一品院，就是元大建设，你知道元大一品院那个案子就在总统府旁边嘛？对，那元大建设那时候就申请建筑许可执照嘛，那时候台北市政府就核发了建筑许可执照。那这个建筑许可执照跟刚刚不太一样的是，这个建筑许可执照是合法的，它没有违法的问题了。那你说没有违法的，有什么好讨论的？就是因为后来呢发现一件事情了，就当它越盖越高后，发现一个状况是，
它好像可以把总统府官邸呢一览无遗。也就是说呢，对于总统安全的维护上呢，会产